谈起航母，浮现在脑海中的是一艘艘风光无限的国之重器，美得如同天鹅一般，接受所有人的仰慕。而在诞生之初，它只是不受待见的丑小鸭。那只丑小鸭就是航母之祖暴怒。在建盟的3级航里，独立透露着爹的矫健气息，龙箱又多了小平顶的萌。而暴怒一个字，丑爆了。突兀的双层甲板，被砍了一半的剑桥，飞行甲板上的迷之凸起，同样像被砍了一刀的舰尾。真的没有比这个更丑的航母了。暴怒的航母之路是从1917年的初次改装后算起的。那时的它是个半巡半航的怪物，前部设置了49米长的飞行甲板，并在其下设了机库，可载8架战斗侦察机来对付齐柏林飞艇这一心腹大患。后部装备了一座457毫米重炮，主炮开火时舰体剧烈摇晃。就是在这样一个大奇葩身上，完成了海军史上的一大壮举。邓宁中校驾驶着幼犬式飞机降落在了暴怒号上，这是飞机第一次在航行中的战舰上降落。然而，邓宁在第2次尝试中，飞机的发动机突然停止了工作，飞机翻入暴怒号右侧的海水里，这位英雄也因此壮烈牺牲。在这一悲剧之后，暴怒在2改中用降落甲板取代了后部的主炮塔，舰载机在后甲板上着陆，通过上层建筑左右的轨道运至前甲板起飞。1918年7月18日，暴怒号起飞舰载机成功空袭了汤登地区的德军飞艇机库，开创了航母舰载机对地攻击的先河。1925年，3改后的暴怒号拆除了上层，拥有了真正意义上的全通式飞行甲板、双层机库，并别出心裁地设置了从机库起飞的短距甲板。之后，因舰载机的大型化失去了作用，以副炮、防空炮取代了短甲板。1939年，暴怒号在右侧增设了一个小型的开放式舰岛，没错，敞篷的，成了游戏中的最终形态。2战中，这位老奶奶也没闲着，她参与了支援马耳他的织作行动、北非的火炬行动、空袭提尔比兹，可谓是老当益壮。建盟中的暴怒与他的后辈们在3级防中同台竞技也是丝毫不弱的，基本上飞控必用211。3级航的舰载机在质量和数目上实际上是各有侧重的。独立载机36，在战斗机上性能较好，龙箱载机48，飞机性能略低，暴怒处于中间，载机40，飞机性能平庸。在空中势均力敌的情况下，就要看本体了。航速独立为32节，龙箱28，暴怒还是中间的30节。机动上，暴怒因为是大型轻巡的舰体，比较长，所以转向半径较大，时间长，不如独立龙箱。血量上，暴怒的44000多血为3级航中最高，且不错的15%的雷伤减免，使得暴怒号在生存能力上是要优于其他的3级航母。得益于大型的舰体，装甲上不会像龙箱那样的脆，但是也并不会有多少。飞行甲板上铺设了76毫米的装甲，可以减少航弹的直伤，但是火还是会起的，毕竟装甲飞行甲板是并不防火的，只能减少航弹的直接伤害。防空上类似于独立，3级航的防空也就不要多么奢求了。总而言之，暴怒是很推荐的3级航。当然，低级航母最重要的就是保存你本来就少得可怜的飞机，珍惜每一位飞行员的生命，就是低级航母的制胜之道。足跡をたどってきたほどゴールの見えない迷路雨に打たれた地図後悔も何もないけど叫んだ声はきっと届くからこの
一人きりでも平気とこぼれ落ちた強がり二人の眩しすぎ